我国 C929 大客机正式立项，原计划这款飞机应该叫 CR929，由中俄联合开发。现在少了俄罗斯的参与，飞机的研发速度反而会变快。Hello， 各位老铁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，我是虎妞。最近南昌飞行大会上，我国正式公开了立项后的远程宽体客机，并且在飞机模型的标牌上明明白白写了 C929。虽然说我国的大飞机技术相比较过去提升了很多，但和那些老牌的航空强国相比，仍旧有着一定的差距。所以当初我国的计划是和俄罗斯共同研发 C929 宽体客机，希望能将中国的制造业对飞机的设计经验与俄罗斯的引擎设计、材料铸造等技术结合起来，开发出一款可以对标波音747的大飞机。2016年，我国正式和俄罗斯进行 C929 宽体客机的研发工作，然而两国的合作进度却非常缓慢，主要原因还是发生在俄罗斯身上。首先，俄罗斯对这个项目的前景充满了严重的疑虑。早在2019年的时候，就有一篇俄罗斯官方人员发表的公开文章，名字叫做“如果中国用 CR929 客机把俄罗斯扔了怎么办”。彼时，俄罗斯正在承受来自西方国家的制裁，而俄罗斯内部由于西方隔三差五变脸，对国际合作产生了严重的怀疑，甚至俄罗斯内部还掀起了一股独立自主风，希望国家的所有项目都能独自完成。当然，如果只有这一点也没什么，毕竟要是项目顺利的话，就算俄罗斯政府内部有人反对，那么既得利益者也会防止项目流产。然而另一个原因的出现，导致俄罗斯方面更不想参和这个项目了。这个原因就是俄罗斯航空工业自己出现了萎缩。由于2021年俄乌冲突的爆发，俄罗斯面临了自独立以来的最大规模制裁，俄罗斯航空工业陷入了严重困境。俄罗斯本身对 C929 的参与度也开始下降。本来俄罗斯航空工业相比较于苏联时期，就已经流失了大量技术人员、熟练工人、相关生产技术。这一下，由于西方制裁，原本由俄罗斯方面负责执行建设工作的部分也被一再推迟，以至于中国这边已经完成了既定目标，俄罗斯那里还没有搞定自己手头的项目。建设过程的不顺利，再加上政府内部的反对声音，俄罗斯最终不得已还是选择了终止与中国在大客机上面的合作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在南昌飞行大会上 CR929 变成了 C929 的原因。只能说俄罗斯政策上犹犹豫豫，技术上丢三落四，导致中国 CR929 宽体客机的完工时间被推迟了。当年根据客机研制的一般规律以及 C919 的研发进度，外界基本上都在推测 CR929 最多7年可以首飞，10年就可以交付使用。也就是说，原本今年我们能看得见的不是 C929 的模型，而是 CR929 的原型机。不过现在中国继续搞也不算晚，差不多等到2030年左右，我们也就能看到 C929 的首飞了。至少就目前来看，一切都还算顺利。当然，俄罗斯虽然退出了 C929 项目，但是也没有完全退出。简单来说，他们目前处于一个如退的状态。目前在商飞的官网上，针对该飞机的相关项目仍旧写的是 CR929， 所以有人猜测俄罗斯还是会参与这个项目，不过他们将会从合作开发者的身份转变为主要零件供应商，并且通过这一身份以一个更加优惠的价格从中国这儿进口这款飞机。至于接下来 C929 客机将会在哪里开工，我觉得江西是一个可能性非常大的选择。首先，江西是我国 ARJ21客机以及原计划中 CR929 客机的研发基地。为了研发这两款飞机，江西建设了一个占地25平方公里的航空工业城。现在 CR929 变成了 C929， 没理由需要换一个地方造飞机，主要还是没有必要。此外，这里也是 C919 客机的试飞场地，在科技测试方面有着相当的经验。至于辽宁、四川、陕西等省份，也就是沈飞、成飞和西飞，他们主要研发的是战斗机，和客机相比，完全就是两件事。他们承担的军事飞机研发工作非常繁重，基本上可以说 C929 客机在江西研发生产是一个板上钉钉的事情了。想必不久的将来，中国也能生产出和波音747一样厉害的飞机。